唐朝的时候，有个女人叫武则天，她改国号为周，自己当了中国历史上唯一的女皇帝。唐氏的旧臣徐敬业、骆宾王起兵反叛，结果是一败涂地。这位书生名叫唐敖，本来他已经考中了探花，半辈子的荣华富贵正等着他呢，可谁让他是徐敬业的把兄弟呢？这下子差点惹出了杀身大祸。哎，真是够倒霉的。万般无奈之下，只好随着他的大舅子林之阳出海做生。多九公，多九公，前面有陆地。啊，那是一座荒岛，名叫发鸠山，上面野兽出没，从来就没人敢上去。多九公，多九公，此去发鸠山有多远？顺风的话不消两个时辰。哦，那我们何不靠上岸去看看？哎呀，做生意的人哪顾得上游山玩水啊，林老板不会答应的。林老板不答应？志阳兄，志阳兄，哎呦，哎呀，多九公，这是精卫鸟。哎，什么精卫淫卫的，我们船上的人都管它叫吃鸟，专门干这闲时填海的傻事儿。你胡说什么呀？传说炎帝的女儿淹死在海里后，就化成了精卫鸟，她发誓要将大海填平。这还不够傻呀，大海哪能填得平啊。哎，我记起来了，这精卫鸟就出在发鸠山上。多九公，你要是能让我上去看看，嗯，我谢你20两银子。20两银子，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啊。你们在说什么死马活马的？林老板，这天色看来马上要起风，得找个地方避避。哦，我怎么看不出来呀？志阳兄，我是想，什么？林老板，你这看算盘珠的眼睛，看天色可不管用喽。我给你磕头，我给你磕头了，磕头了！哎，喊了我帮帮忙，帮帮忙吧！别他妈念了，吵得人心烦，老子剁了你当晚饭吃，还不快过来，给老子捶捶背！是头儿。一条船，头儿，一条大船。哼，咱们要不是在这儿触礁沉船，就碰不上这条好船了啊！这就叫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嘛。你要干嘛？上山去走走。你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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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要是肉包子打狗有去无回，叫我怎么向你老婆交账啊？知阳兄，我唐敖再不中用也不至于是个肉包子吧，怎么说话呢？唐敖兄弟，唐敖兄弟，唐敖兄弟，thank you.
我是大唐国人，到此地来观光，绝无冒犯胡威的意思。我可不是唐僧呢，你吃了我也不会长生不老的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杀！我堂堂七尺男儿，绝不是贪生怕死之辈。老虎，你就来吧。你倒是咬啊，这不是请客吃饭。啊？怪了。妈！堂堂七尺男儿，你真以为舍身为了老虎来世就能当菩萨吗？怎么还不动手啊？咱们不能来硬的，别着急，别着急。我那小舅子要真是有去无回，我就只好投海自尽了。嗨，别吓唬人了，你舍得丢下这一船货吗？少说也值3000两银子呢。谁说不是啊？我这一家一档全在这船上了。你这财迷心窍的家伙。我财迮心窍，给20两银子就把船停在这荒岛边上，你不财迮心窍？哎，这20两银子我可还没拿到手呢。他穷光蛋一个，这20两银子还不是我掏腰包。行了行了，你还是给我留下一口吧。你们俩都别喝了。这儿所有的东西都归我了，包括这酒。你们想干什么？你们坐在船上喝酒，我们躺在海滩上挨饿，这也太不公平了啊。我们碰到海盗了。你们这些坏蛋。这酒不坏呀。使劲儿啊。讨厌的算盘精。他在骂你呢。红渠姑娘，这是什么怪物啊？这鸟的名字叫不孝，据说
人若不孝父母，死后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哎，唐先生请看。不孝，我今生最恨为人不孝。哎，别杀别杀。唐先生，他现在很后悔，所以飞到这深山中静静的悔过，等头上的字脱落，他就成仙了。哦，可见上天还是允许每个人回心向善的。你们平时就吃这些咸菜疙瘩？你们就拿这个招待我们大王，太不像话了啊！我们出海的人其实是很辛苦的。胡说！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。你们这么谦虚，我们只好自己去找了。哎呀，那是我的货呀，别动，当心呀，我的祖宗。我的货。住手，你们这些狗胆包天的强盗，竟敢冒犯我大唐的商人。我一看这船就知道是大唐天朝来的，所以我一不打二不骂，特别优待二位。头儿，我找到一些萝卜干和咸猪肉。哦，不过这酒倒是不错的啊。那是陈年的老酒，我自己都舍不得喝的。闭嘴，老混蛋！退退！这是什么东西呀？天哪，那是我的人参和鹿茸啊，贵重药材全给糟蹋了。您要吃肉，那底仓里有火腿，那个便宜多了。你们大唐人真是聪明过度啊，死到临头了还讲价钱。红渠姑娘，住在这荒山古庙、怪兽出没的地方，没有这么一身武艺，怕是待不下去吧？啊！我哪里有什么武艺呀？只是小时候跟父亲学过几天花拳绣腿罢了。姑娘太谦虚了，你抓那怪鸟的时候，身轻如燕，那功夫嘿不一般呢。啊，那下子靠的是他。这叫孽空草，长在悬崖峭壁上，是日月的精华凝聚而成，带在身边能平步青云。哦，真的？我也来个平步青云试试。哎，哎呦，哦，哇！看来这平步青云弄不好是要头破血流的呀，唐先生。红渠姑娘，跟我们回大唐去吧，离开这恶虎横行的鬼地方。不了，多谢您的好意，唐先生。老虎嘛，我不怕。那么，我告辞了。哎，等一等，唐先生。嗯。请带上这颗孽空草，旅途艰险，也许用得着。唐儿，该收拾这两个蠢货了。我的账本，多久公，他们拿我的账本当手指了。眼下咱们俩性命都难保，你还心疼账本啊？真财迷。为了表示本人对大唐天朝的敬意，我允许你们自己挑选一种死法。要命啊！你这草包真丢人！你七老八十的活腻了，我可是有家小的呀！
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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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啊，救命啊，你这蠢驴，你想压死我呀，你还不快来帮我，你这混蛋。看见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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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想杀我呀，哎呀，你这混蛋。哎，头儿，哎，我不是故意杀啊！给我解开绳子！你这个算盘精！嘘，叫什么？你想让外面听见啊？真是的！你这个笨蛋！哇！杀！哎，头儿，你总算爬出来了！你这混蛋，老子等会儿跟你算账！杀！我给你报仇！红曲姑娘，你就给他们一次机会吧。你不是说过，上天是允许每个人回心向善的吗？